本以为是去辅佐布伦森，却硬生生把自己打成纽约新王卡尔·安东尼·唐斯。他的篮球故事比好莱坞的电影还要精彩。1995年，唐斯出生于新泽西，父亲卡尔是一名高中篮球教练。卡尔工作时会带上小唐斯，他在父亲工作的体育馆里尝试投篮和运球。父亲会安排校队的2名青年队球员与唐斯一起练习，以防止他在场边感到无聊。从那时起，唐斯开始全身心投入篮球训练。4年级的平安夜，父亲因为买不起圣诞礼物向他道歉，但他最终送给唐斯人生中最珍贵的礼物，在后院建造了一个篮球场。每天放学后，父亲会单独对唐斯训练。老唐斯对儿子非常严格，运球、传球每天必须投进1000记投篮，不仅要精通篮下对抗，更要具备外线技术。5年级时，唐斯身高已经长到1.91米，父亲安排他和高中校队的2阵比赛对抗，所以在升入圣约瑟夫高中时，唐斯已经成为统治球场的怪物。2014年1月5日对阵伍德布里奇的比赛中，他砍下20分、14篮板、12盖帽、10助攻的超级4双数据。在效力肯塔基大学时，名帅卡利帕里批评唐斯太软腿太瘦，不具备成为优秀大个子的条件。他严格控制唐斯的出场时间，限制他的3分出手，要求唐斯苦练对抗与力量，锤炼低位技术。整个赛季，唐斯只在外线出手了8次。在名帅的特训下，他的篮球技术有了质的飞跃，成长为一名内外兼修的大个子。2015年，森林狼用状元签选中唐斯，他一步步成长为全明星，入选最佳阵容，坚守明尼苏达9年。从球队低谷到打进西决，唐斯没想过离开，他甚至主动让出领袖身份，甘做2当家，但仍免不了被交易的命运。从加内特到维金斯到唐斯，森林狼从来没有善待过他们的老将。来到尼克斯，唐斯迎来新生，从一个辅助打成球队老大。加内特、维金斯被交易后都夺冠了，也许这一天距离唐斯并不遥远。